阿月官真正水，甲我咱到雨水，雨水真正济，大架尾出毛细，毛细扫入去，罗东出家子，家子真正红，三条领来出掠人。掠去袂过手，八字男出扫帚，扫帚要扫世，台北出十世，十世摇玲珑，枋寮出西宫，西宫要读经，新竹城出牛奶，牛奶真好食，大白拿出目镜，目镜好拖涂。鸡尾出烘炉，烘炉好浮炭，下港出雨伞，雨伞真好拿。妈祖经出大爷，大爷要办事。后山出前句，前句要前米。海里出雁鱼，雁鱼要拍补。后街拍锣鼓，锣鼓真歹趁。妈祖经出罗汉，罗汉穿破衫，龟里经出笨担，笨担要担红，红讲破，龟里叫做挂。